角落里陈旧的办公室中，叶青正盯着屏幕上滚动的绿色代码，那种流畅的节奏感让叶青感到一丝安心。叶青是这家公司的技术总监，也是这里的第一个员工。10年，他把头发熬少了，把肚子熬大了，也把这家只值5块钱的公司熬成了估值过亿的行业独角兽。叶青手里刚刚拿下了1000万级的 X 项目补充协议，却被经理李渊约谈。按理说，叶青应该是功臣，可这几天公司里的气氛有点怪。路过办公区时，几个年轻员工在一起窃窃私语，见到叶青声音戛然而止，神情古怪。那种怪，就像是你在家里养了10年的狗，突然有一天不再对你摇尾巴，而是用一种看猎物的眼神看着你，嘴角还流着口水。直觉告诉叶青，他要被优化。叶青来到总裁李渊的办公室，办公室里是极其奢华的中式装修，墙上挂着厚德载物，显得无比讽刺。老叶啊，快坐快坐，最近辛苦了。X 项目那个补充协议签得漂亮，简直是神来之笔啊！不仅仅是运气，甲方的需求痛点，我们摸了半年。是，你是咱们公司的定海神针吗？来尝尝这个正宗的明前龙井，2万1斤。李总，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有话直说吧。老叶啊，你也知道现在大环境不好 ，X 项目虽然拿下来了，但公司运营成本压力大啊，现金流吃紧，我这头发都白了好几根。所以呢，要降薪。不，怎么能降薪呢？你可是功臣。我的意思是 ，Alex 刚回国，年轻人嘛，需要锻炼。我想把 X 项目的2期交给他练练手，你也歇，带薪休假一段时间。Alex 是李渊的亲儿子，那个人在洛克国一组的海归精英，把1000万级的项目交给他练手，这是拿公司的命在开玩笑，或者说是在拿叶青的命开玩笑。这是公司的决定，老叶啊，你要服从安排。我这也是想让你好好休息休息。这分明是卸磨杀驴。叶青回到办公室，砰的一声踢开。Alex 穿着一身浮夸的名牌，戴着墨镜，嘴里嚼着口香糖，大摇大摆地走了进来。啧啧，这地儿也太破了，一股子霉味。进我的办公室，如果不敲门，我有权叫保安把你扔出去。Alex 笑嘻嘻地走到叶青面前，一屁股坐在他的办公桌上，脚踩着桌上的文件。叶叔，火气吧？这位置不错，光线好，风水也好。我看上了，你什么时候腾地儿？叶青停下手中的动作，抬头看着 Alex。公司有空工位，出门左转，厕所旁边那个不错，通风。我就要这个，不仅是工位，还有你的团队，我也都要了。陈亮从门口探头，手里拿着一叠文件，看叶青。师傅，那个 Alex 总也是为了公司好。你也这么说？师傅 ，Alex 总是斯坦福回来的，理念先进，我们应该配合。叶青看着陈亮这个他一手带出来的徒弟，眼里满是失望。卸磨杀驴，这刀子竟然是他最信任。此时李渊走进办公室，把一份文件扔在桌上，彻底撕下伪善的面具。老叶，大家兄弟一场，体面点走吧。这是自愿离职书，签了它，我们好聚好散。叶青拿起那份文件，扫了一眼，气笑了。自愿离职，没有 N+1，没有年终奖，连 X 项目的提成也没有。老李，你把我当傻子呢？老叶啊，你搞清楚，公司培养了你10年，给你平台，给你资源，现在是你回报公司的时候了。再说了，你在行业里也是有头有脸的人，要是闹到被开除，档案上不好看吧？就是，给你脸你得兜着，拿着2万块钱的关怀金，赶紧滚蛋，别耽误我看风水。叶青捏着那份文件笑了，这不叫体面，这叫吃人不吐骨头。老叶，你也知道我在行业里的人脉，只要我一句话，你在本市这就别想找到工作，签了吧，不然我有的是办法让你在这个行业混不下去。如果你给脸不要脸，那咱们就走着瞧，反正公司我说了算，以后 Alex 是技术总监，工作全由他负责。叶青复杂地看着手里的文件，最终在上面签上了自己的名字。负责我的工作，那就看他有没有那个本事了。机房冷气森森，服务器的轰鸣声震耳欲聋。Alex 带着几个新招来的心腹，像逛菜市场一样在机房里指着。Alex 指着几台正在高速运转、指示灯狂闪的黑色服务器。这几台机器太吵了，风扇跟拖拉机似的，严重影响了我们的办公环境。拔了！叶青一听大惊，连忙冲过去阻拦。住手！那是核心交换机和主数据库的热备，那是公司的心脏，拔了全公司立刻断网，所有的交易都会中断。Alex 不屑地看着叶青，像看一个没见过世面土包子。我是技术总监还是你是？我现在命令你拔了！为了节能减排，为了碳中和，你不懂吗？你这是在自杀！少废话，你不拔是吧？陈亮，你来拔。好的 ，Alex 总，我来。Alex 总说什么就是什么，这些老机器早该淘汰了。叶青看着陈亮像条哈巴狗一样冲过去，真的去拔那根粗大的黑色电源线。那一刻，他心里的最后一点温度也冷却了，甚至懒得再阻止。既然你们想死，那我就送你们一程。
陈亮的手握住了电源线插头，因为紧张，他的手微微颤抖。拔吧，这一拔你的职业生涯也就到头了。别怪师傅没提醒你，这根线连着的是地雷。陈亮手抖了一下，回头看向 Alex， 眼神里闪过一丝恐惧。拔，磨蹭什么？出了事我担着，我就不信拔个插头天能塌下来。陈亮犹豫之后，咬着牙猛地一拔，滋啦一声，火花四溅，整个公司的数据库瞬间瘫痪，公司瞬间乱成一团。Alex 还不知所谓，洋洋得意。这不是没事吗？这下世界清静了，大家也有个好的上班环境。我这都是为了你们好。可不过2分钟，李渊就带着人慌慌张张赶过来，得知是他儿子让人拔了服务器电源，脸都绿了。李渊冷脸看向陈亮 ，Alex 只是开个玩笑。陈亮、叶青，你们也不懂吗？竟然这么胡闹！我限你们1个小时之内给我处理好。明摆着的偏袒让 Alex 瞬间明白过来自己刚才犯了多大的错误，连忙顺着李渊的话撇清关系。对，我就是开个玩笑，想让大家上班舒服点儿。行了，你们快点处理吧。叶青气笑了，陈亮看向他，仿佛抓住了最后的救命稻草。师傅，求你帮帮我，我是被逼的啊！如果丢了工作，我就完了。面对这个一手带出来的徒弟，叶青到底是不忍心，叹了口气，打算帮他最后一次。会议室里 ，Alex 站在巨大的投影幕布前 ，PPT 做的色彩斑斓，花里胡哨，全是各种炫酷的动画效果，但内容简直是惨不忍睹。Alex 激昂地挥舞着手臂，像个传销讲师。叶青虽然签了离职申请，却还是要被迫在公司站好最后一班岗。各位，这一期我们要彻底颠覆之前的架构。我们要引入区块链加元宇宙加 AI 大模型加 Web 3.0，总之要酷炫，要让用户一进来就感受到未来的气息。台下的一众技术员面面相觑，像是在看傻子。会议室里，技术员们看着台上吹牛的 Alex， 表情一言难尽。Alex 总高见，这绝对是颠覆性的创新。我们之前的架构太老土了，早就该换了。叶青坐在最角落里，手里转着笔，翻了个白眼。Alex 总，打断一下，我们的核心业务是交易系统。也就是俗称的抢票软件，加这些花里胡哨的模块，核心数据库的并发量能不能撑住？这几个模块加上去，服务器会炸的。就像你给自行车加了个波音747的引擎，除了它，没有任何意义。Alex 脸色瞬间阴沉下来 ，PPT 笔狠狠地摔在桌子上，指着叶青，唾沫星子横飞。叶青，你就是思想太僵化，落伍了。我们要的是用户体验，不是你那些死板的代码。你是技术总监还是我是？我现在才是 X 项目的负责人。李渊坐在主位，敲了敲桌子。老叶，注意你的态度，多听听年轻人的意见。Alex 是斯坦福回来的，眼界比你宽，你要懂得包容创新。斯坦福，他是斯坦福旁边的野鸡大学吧？连最基本的负载均衡都不懂，还谈什么元宇宙？我看他是脑子里进了水，晃一晃全是浪。你们没意见，那我也没意见，毕竟我也待不了几天了。随便你们吧。会议冲突后，大家都在窃窃私语。看到叶青路过，十分惋惜。听说叶总要走了，嘘，小点声，是被 Alex 挤走的，太惨了，10年的老陈啊，说踢就踢。那以后咱们怎么办？跟着那个草包太子爷，赶紧找下家吧，这船要沉了。叶青正在收拾东西，其实也没什么可收拾的，几本技术书，一个用了多年的机械键盘，还有那盆被叶青养得快死的仙人掌，就是他在这家公司卖命10年的全部。陈亮推门进来，神色复杂，手里拿着一杯奶茶。师傅那个，喝杯奶茶吧。不用，我不喝甜的。陈亮把奶茶放在桌上，有些局促的搓着手。其实我也没办法，我有房贷车贷，老婆刚怀2胎。不用解释，良禽择木而栖，我理解，人各有志。师傅，你别怪我。Alex 总答应给我涨薪30%，还能给我期权。他还说，只要把你挤走，以后技术总监的副手就是我。叶青冷笑一声，转头看着陈亮。期权，李渊画的大饼，能噎死你。你跟了他这么多年，见他兑现过承诺吗？总比没有强。师傅，别怪我，我真的没有选择。高层例会，李渊坐在主位，春风得意。经公司研究决定，叶青因个人原因及身体健康状况辞去技术总监职务，即日起生效。X 项目由 Alex 全面接手。陈亮请，大家鼓掌。掌声稀稀拉拉，充满尴尬。Alex 得意洋洋地站着，对着大家约束。感谢大家支持，我保证，在我带领下 ，X 项目会更上一层楼。另外，2期开发马上启动，我们要做到行业第一，拳打阿里，脚踢腾讯。叶青坐在台下，看着这出闹剧，面无表情。呵呵，装逼。叶青拿出一张密密麻麻的交接清单，走到 Alex 面前。这是交接清单，请 Alex 总签字确认，所有的账号、密码、服务器、地址都在这里。Alex 看都不看，大笔一挥，刷刷签下名字。行了行了，赶紧走吧，别碍眼。
这破烂摊子我分分钟搞定。Alex 没有核对服务器的密钥数量，也没有问一句加密狗的存放位置。那张清单上少了一样最关键的东西——核心守护进程的动态私钥，那是系统的最后一道防线，也是唯一的自毁开关。叶青看着 Alex 签完字，嘴角勾起一抹不易察觉的微笑，随后签字确认交接，笑着看向眼前这群人，就像一群拿着火把在火药桶上跳舞的猴子一样滑稽。财务部气氛压抑，财务总监是个50多岁的大妈，一脸为难地看着叶青。李总，根据劳动法 N+1赔偿什么时候到账？还有我的年假折算 X 项目的提成。李渊坐在一旁的椅子上，翘着二郎腿，抽着雪茄吞着吐。N+1，老叶，你还没睡醒吧？你是自动离职，哪来的赔偿？你自己签的字，忘了？那天你逼我签自愿离职书的录音，我有，包括你威胁我的那些话。录音，你可以去告我啊。不过我提醒你，我在行业里的人脉你是知道的，只要我一句话，你在本市这就别想找到工作，我会让人事全行业封杀你。就是，你这种老代码农，离开我们平台算个屁，给你发工资就不错了，还想要赔偿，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叶青收起录音笔，眼神变得前所未有的锐利。本来想好聚好散，既然你们不仁，就别怪我不义。威胁我，你尽管试试。我李渊是被吓大的，我告诉你，我有100种方法让你混不下去。看着这两张丑陋的嘴脸，叶青彻底死心了。10年的青春，为了狗，这不仅仅是钱的问题，这是尊严的问题。你不仁，就别怪我不义。叶青抱着那个简陋的纸箱走到公司门口，所有的员工都在看着叶青，眼神里有同情，有嘲笑，更多的是麻木。叶青回头看了一眼灯火通明的机房，透过玻璃门可以看到里面密密麻麻的服务器，红色的指示灯正在欢快的闪烁，像是在跳动的心脏。喂，别回头，晦气，把门禁卡留下，以后别让我看见你。叶青笑了，笑得灿烂，露出一口白牙。行，李总 ，Alex 总，祝你们系统永垂不朽。对了，千万别求我回来，求我也不会回头的。咖啡厅环境优雅，轻音乐流淌。叶青点了一杯平时舍不得喝的特大杯冰美式，手里拿着一本闲书，看着窗外的人来人往。叶青前脚刚迈出公司大门，后脚手机上的监控栏就开始疯狂震动，那是他特别设置的心跳检测，每5分钟一次握手。作为系统的架构师，他给自己留了一个死人开关，如果叶青不在特定终端上输入动态码，他就会认为系统处于无人值守的高风险状态，从而触发自我保护机制，或者叫它逻辑锁。此时，公司机房里发出滴滴滴的警报声，原本平稳的绿色指示灯突然全部变红，屏幕上跳出无数个红色的弹窗，密密麻麻，像病毒一样蔓延。Error 500 Critical Failure Database Locked System Compromise。这是怎么回事？怎么全红了？不仅是断网，核心数据库被锁死了，所有的查询请求都被拒绝，用户无法登录，无法下单。公司机房，陈亮和 Alex 相对而视满头大汗。重启，快重启！快重启能解决99%的问题。重启过后，屏幕并没有恢复正常，而是跳出了一个巨大的黑色对话框，上面只有一行红色的字，像是在嘲讽。系统进入安全模式，请输入管理员私钥已解锁。Alex 抓着陈亮，口水喷了他一脸。私钥呢？密码呢？你是技术副总监，你不知道？都在师傅欧部，都在叶青脑子里啊！只有他知道动态算法，这个私钥是每小时变一次的。千万级的数据啊！要是丢了，甲方会杀了我们的，那些投资人会把我撕了的。全公司网络瘫痪，千万级数据面临丢失风险。Alex 慌了。叶青电话是多少？快给他打电话。叶青悠闲地喝了一口苦涩的咖啡，拿出手机，打开微信通讯录，手指轻轻滑动，把所有前同事的微信、电话统统拉黑，包括李渊、Alex、陈亮，甚至那个看大门的保安。没过几秒，手机屏幕开始疯狂闪烁，无数个拦截来电提醒弹出来。李渊10 ，Alex 8，陈亮20。叶青把手机调成静音，反扣在桌上，嘴角勾起一丝笑意。游戏开始了，让子弹飞一会儿。总裁办公室一片狼藉，名贵的花瓶被砸碎在地上。李渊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在屋里转圈圈。打，继续打，换手机打，我就不信这个王八蛋能人间蒸发。李总，叶青把你拉黑了，也把我拉黑了，所有人的联系方式他都拉黑了。叶青穿着舒适的家居服，正在给阳台的兰花浇水，阳光洒在脸上，岁月静好。手机陌生号码响起，叶青看了一眼归属地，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喂，哪位？这里是老叶修脚店。叶青，是我，李渊。哎呀，是李总啊，怎么换号码了？不好意思，我现在是自由人，不在服务区。你有什么指示？指示个屁！公司系统出了点小问题，你现在立刻马上回来处理一下，我给你算加班费3倍，不5倍。5倍？李总，您是在打发叫花子吗？那你要多少？
你说，李总，饭乱吃会拉肚子，话乱说会被告诽谤。我走的时候系统好好的，交接单上 Alex 可是签了字的，白纸黑字，清清楚楚。现在坏了，关我屁事。可能是 Alex 的元宇宙太先进，把服务器烧了吧。电话那头，李渊脸色铁青，暴跳如雷。叶青，别给脸不要脸，你是技术总监，系统是你弄坏的，你有责任修好。如果你不来，信不信我不发这个月工资？哦，正好，我正准备去劳动局仲裁呢。您这一扣，我也省得找证据了。录音了，谢谢李总送的证据，您真是个好人。叶青挂断电话，反手就是一个劳动仲裁申请。手机屏幕上显示，您的仲裁申请已提交。老旧的小区门口，陈亮提着2瓶不知名的白酒，还有一篮变蔫的水果，像个逃荒的难民，来到叶青门前，终于鼓起勇气敲门。师傅，师傅你在家吗？我是陈亮啊，快开门啊！ X 项目的甲方已经发了3次正式警告函，最后通知是你上必须亏损钱，否则就要启动2000万的违约赔偿条款。李渊没办法，只能派陈亮这条哈巴狗来堵叶青的门。叶青打开门，手里拿着一份刚刚打印出来的 offer， 那是国内某互联网大厂，年薪是前公司的2倍，还有股票。叶青倚着门框，眼神像看垃圾一样看着陈亮。哟，这不是 Alex 总的红人，怎么归这儿了？你的元宇宙实现了，可以用念力修 bug 了。师傅，救命啊！系统再不恢复，我就要坐牢了。Alex 说是我操作失误导致的，要让我背锅。李渊也说要把我送进去。陈亮跪在叶青面前，声泪俱下。叶青冷漠地看着陈亮，没有一丝怜悯。当初拔网线的时候，你怎么没想到会背锅？当初在会议上踩我的时候，你怎么没想过我是你师傅？背刺我的时候，你可是笑得很开心啊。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那是被猪油蒙了心。师傅，你念在旧情的份上，我还有老婆孩子啊！叶青一脚踢开他的手，晃了晃手中的 offer。旧情，陈亮，成年人的世界只讲利益，你现在的眼泪比鳄鱼的还假。我现在很忙，明天要入职新公司。至于你们的烂摊子，自己擦屁股吧。说完，叶青用手机拍了一张陈亮跪在地上的照片，发到了朋友圈，配文：今日份的笑话。随后，砰的一声关上了门，差点夹到陈亮的鼻子。新公司宽敞明亮，落地窗外是城市的天际线，空气中弥漫着高档咖啡的香气。董事长徐正穿着简单的 T 恤牛仔裤，拍拍叶青的肩膀：老叶，欢迎加入，你的工位在那边。叶青顺着徐正手指的方向看去，全套顶配 Mac Studio，3个4K 显示器，还有一把赫曼米勒的椅子，这配置比里约那个所谓的豪华办公室还要贵。李总，这太破费了，我只要个笔记本就行。人才就值这个价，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比起你前东家，我可不想捡了芝麻丢了西瓜。你的技术值这个价。徐正，行业大佬，出了名的爱惜人才，跟里约那个守财奴简直是云泥之别。在这里，叶青感觉自己像个人，而不是一颗随时可以替换的螺丝钉。此时的行业微信群，消息闪动，红点爆炸。李渊在几百人的行业群里发语音诋毁叶青。行业微信群里，李渊发语音诋毁叶青。各位同行注意了，叶青这个人职业道德极差，离职前恶意破坏公司系统，还窃取商业机密，导致我们公司业务瘫痪。谁录用他谁倒霉，大家千万别被他骗了。群里一片哗然。真的假的？老叶不像这种人啊！知人知面不知心啊！要是真的，那可太缺德了。出来解释一下。徐正走过来，看到叶青手机屏幕上的内容，眉头一皱，眼神变得凌厉。这李渊属疯狗的，自己拉不出屎，怪地球没引力。没事，清者自清，这种脏水也就是恶心人。徐正拿过叶青的手机，直接在群里发了一条语音：李总，既然是商业机密，不如咱们法庭上见。正好我是叶青现在的雇主。另外，感谢李总给我送来这么好的 CTO， 这周我们系统的性能提升了50%。你要是再造谣，我的律师团已经饥渴难耐了。群里瞬间炸了锅。卧槽！云顶徐总亲自下场撕逼，看来老叶是真大腿啊！徐正把手机还给叶青，拍了拍他的肩膀，表情严肃：老叶，这种脏水咱们得泼回去，而且要泼硫酸。既然他想玩，咱们就陪他玩个大的。机房气氛压抑得令人窒息，所有的员工都站在走廊里，大气都不敢出。Alex 双眼通红，头发乱得像鸡窝，像个输红了眼的赌徒。重构，重构，我就不信离了他不行。把数据库清空，重新导入备份。Alex 总，备份好像也是加密的，而且什么？有话快说。上次你说云存储太贵，也不安全，
让我把这半年的自动云备份关了，说是要省钱。什么？那你现在的操作是？大屏幕上进度条无情的走到了100%，格式化完成。这几个字像是一把重锤，砸碎了最后的希望。完了，全完了。这是物理删除，因为没有云备份，本地备份也被加密锁死。我刚才把唯一的加密文件也删了。此时数据恢复专家穿着蓝色的防静电服进来，接上各种专业的设备，弄了半天，摇了摇头，没救了，数据被血覆盖了，这就是你们说的简单清洗，这是毁尸灭迹啊！你们是不是跟公司有仇？多少钱都行，100万、200万，我爸有钱。这不是钱的事，神仙难救，除非你们能找到原来的系统架构师，他可能在底层留了影子镜像或者特殊的恢复后门，否则你们准备跑路吧。Alex 和陈亮对视一眼，看到了对方眼里的绝望。李渊和 Alex 提着大包小包的礼品，茅台、中华，还有各种补品，站在叶青新公司的前台，穿着皱皱巴巴的西装，满头大汗，眼神躲闪，显得格外狼狈。两位找谁？有预约吗？我是叶青，哦不，叶总的老朋友，以前的老领导。什么老领导？就是个打工的。闭嘴！此时叶青办公室的电话响起，是前台打来的电话。叶总，楼下有2个自称您老朋友的人，看着鬼鬼祟祟的，像骗子。要不我叫保安赶走？叶青透过巨大的落地窗往下看，那是2个渺小如蚂蚁的身影。不用，让他们上来吧。正好，我下午茶没人买单，有些账也该算算了。李渊和 Alex 走进叶青的办公室，看着这豪华的装修、巨大的落地窗，还有那一整面墙的服务器运行监控大屏，两人的眼里闪过一丝嫉妒，更多的是局促和不安。这里的一切都比他们那个草台班子高级太多。叶青坐在真皮大班椅上，甚至没站起来，手里端着那杯冰美式，轻轻晃动。哟，稀客啊，李总 ，Alex 总，我们有空来视察工作。李渊搓着手，一脸尴尬的笑。老叶啊，你看你这地方真不错，徐总对你真好啊。那个之前的误会，爸，跟他废什么话？让他赶紧回去修好不就行了？误会？李总在行业群里说我窃取机密的时候，可没说是误会啊。Alex 总把我的东西扔出门外的时候，也没说是误会啊。如果这是误会，那杀人是不是也是手滑？李渊和 Alex 站在办公桌前，李渊弯着腰，脸上堆满了讨好的笑，那种笑因为太过用力，导致脸上的褶子都能夹死苍蝇。Alex 则像个受气包，虽然低着头，但人点无光，还在偷瞄叶青的大屏显示器，眼神里全是嫉妒。徐正坐在沙发上，手里拿着一本《孙子兵法》，看似在看书，实则在看戏。老叶啊，你看这事闹的 ，Alex 这孩子不懂事，年轻气盛，你是长辈，别跟他一般见识，还不快给叶总倒茶！李渊一巴掌拍在 Alex 后脑勺上，清脆响亮。叶叔，对不起。叶青看着 Alex 倒茶的手，水都溢出来了。Alex 总，手别抖啊，是不是帕金森犯了？要不要我给你介绍个医生？没有，叶叔，以前是我不对，您大人不计小人过。叶青故意手一滑，茶杯翻了，滚烫的热水泼在 Alex 那条价值不菲的名牌裤子上。哎呀，手滑了，不好意思啊 ，Alex 总。Alex 被烫得跳起来，像只被踩了尾巴的猫。啊，你故意的！李渊一把按住 Alex， 狠狠地瞪他一眼。闭嘴！叶总又不是故意的，你看你这点小事都做不好，怎么跟叶总道歉呢？叶青看着这对父子在他面前演双簧，只觉得恶心。5分钟前，他们可能还在车里商量着怎么把他骗回去，然后再把他踢开。他们的道歉比路边的草还轻，风一吹就散了。叶青很淡定地抽了一张纸巾，慢条斯理地擦了擦桌子上并没有的水渍，然后随手团成一团，扔到了 Alex 的脚下。李总，这茶太烫了，就像你们公司现在的烂摊子，太烫手，我接不住啊，我怕烫坏了我的手，以后敲不了代码。办公室里，叶青和徐正坐在沙发上，李渊和 Alex 站着。老叶，别这样，以前的事咱们翻篇了，只要你能把系统修好，条件你随便开，不管是加薪还是给股份，都好商量。随便开。李总确定？我记得上次你要给我加薪的时候，后面可是跟着降薪的条款啊。这次是真的，我李渊说话算话，只要系统恢复，你要什么给什么。好，既然李总这么有诚意，那我就开价了。老叶，别太黑啊，给李总留条内裤。叶青伸出一个巴掌，修长的手指在阳光下显得格外有力。5万，行，虽然有点贵，但只要能修好，我都给。立马转账 ，Alex， 快给叶叔转账。切，我还以为多少呢，5万块，也就我不去夜店开个卡座的钱。给你，赶紧去干活。李总 ，Alex 总，你们是在打发叫花子吗？还是觉得我叶青的技术就值一个卡座？我说的是500万。500万？你抢钱啊？你怎么不去抢银行？
你知道500万是多少吗？那是我1年的利润。你这是敲诈勒索！我要报警！爸，报警抓他！这老东西疯了！叶青站起身，走到落地窗前，背对着他们。X 项目的违约金是2000万，如果在那之前没修好，不仅要赔钱，还要面临巨额的信誉损失。一旦违约，你们公司就会被拉入行业黑名单，以后再也别想接到任何大厂的项目。我帮你们省了1500万，还保住了公司的命。这笔账，李总这个生意人算不过来。老叶，这也太多了，大家都是熟人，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当初您让我滚的时候，留一线了吗？想过日后好相见吗？现在想跟我谈感情，晚了。感情早在你们逼我签离职书的时候就死绝了。500万，少1分免谈，而且要先付款，款到干活，概不赊账。你爸，别听他的，我就不信离了他不行。我有的是同学，我有的是人脉。李渊咬牙切齿，最后狠狠地瞪了叶青一眼，那眼神恨不得把叶青吃了。早，我就不信离了你张屠夫，我就痴呆毛住，我就不信全中国没人能修好这个破系统。500万，你也配？慢走不送，出门左转是电梯，别走错。啊，对了，提醒一句，离违约期限还有不到24小时。此时，陈亮的电话打到了叶青手机里，声音在扩音器里显得格外凄惨。师傅怎么样了？李总答应了吗？我实在是顶不住了，甲方的人带着律师来公司堵门了。你们李总还是舍不得钱啊，祝你好运。会议室里烟雾缭绕，李渊一根接一根的抽烟，对面坐着几个流里流气的人，头发染得五颜六色，穿着破洞牛仔裤，不像是程序员，倒像是网吧里混日子的网管。你们真的能修好？这可是千万级的系统。放心吧，老板，这种系统我们见多了，不就是数据库死锁吗？重装一下驱动，打几个补丁，再清一下缓存就行了。我们是专业的，收费只要5万。好，还是年轻人靠谱，那种漫天要价的老油条早该淘汰了。5万就5万，修好了额外发红包。陈亮在一旁不放心的拉了拉李渊的袖子。可是李总，我看他们的简历，他们连 GitHub 账号都没有，而且用的工具好像是盗版的。你懂什么？高手在民间，别拿你那套死板的标准来衡量天才。黄毛带着几个人走进机房，一通乱敲键盘，噼里啪啦的声音显得很外行。随后黄毛从兜里掏出一个脏兮兮的 U 盘，插到了主服务器上。看我的独门秘籍，一键修复大神器。突然，屏幕上跳出一个巨大的红色骷髅头，音响里传出诡异的笑声。好，屏幕上的文字变了，您的所有文件已被加密，请支付50比特币解锁。勒索病毒，是勒索病毒，我就说那个 U 盘有问题。众人看着屏幕上的勒索病毒傻了眼。这不关我的事儿，这电脑有毒，他自己中的毒，快跑！那群专家一溜烟跑，比兔子还快。看着满屏的红色警告和不断倒计时的赎金要求，李渊感到一阵天旋地转，两眼一黑，差点晕过去。完了，彻底完了！这下不仅是违约，数据全没了。师傅，我不想坐牢啊，我还有房贷妻儿要养。看着满屏的勒索信息，陈亮崩溃大哭，抱住了一旁李渊的大腿。李总，现在只有师傅能救他们了，500万就500万吧，再不给钱，公司就真的没了。某5星级酒店宴会厅金碧辉煌，年度互联网技术峰会。下面有请本次峰会的特邀嘉宾云顶科技 CTO 叶青先生，为我们分享最新的分布式高并发架构实战如何构建不死系统。掌声雷动，聚光灯打在叶青身上，他穿着得体的高定西装，发型精致，自信地走上台。这一刻，叶青不仅仅是一个技术人员，更是一个掌控者。大屏幕上展示的 PPT 正是前公司梦寐以求的解决方案，而且经过叶青的优化，更加完善，更加先进。核心架构图一出，台下一片惊叹。台下，李渊和 Alex 没有邀请函，也没有座位，混进来后只能躲在最后一排的角落里。李渊几天看起来老了10岁，头发凌乱，眼袋掉到了下巴。他看着大屏幕，脸色惨白，嘴唇哆嗦。这不是我们想要做的那个架构吗？他竟然早就做出来了，为什么他在公司的时候不拿出来？ Alex 极度的面目全非，拳头紧握。爸，这肯定是他偷的，这本来应该是我们的成果啊，是他把公司的机密带走了，太无耻了。这是他偷的，我们要当众揭穿他，让他身败名裂，这样我们就能反咬一口，让他赔钱。就在叶青讲到核心算法，全场沉浸在技术的魅力中时， Alex 突然像个疯子一样冲到台前，抢过备用麦克风。抄袭？这是抄袭！这技术是我们公司的，是叶青偷的，大家别被他骗了，他是小偷！全场死寂，所有人都转头看向这个像疯狗一样的 Alex。
叶青站在台上，居高临下的看着这个跳梁小丑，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没有慌张，甚至没有打断他，只是静静的等他骂完。Alex 见叶青没有说话，以为自己得逞了，十分得意。大家看，他不说话了，他心虚了。叶青，你敢说这代码不是你在我们公司写的？此时李渊也挤了过来，一脸正气。叶青，做人要讲良心，你拿着公司的资源搞研发，走了就把成果带走，这是职务侵占。台下开始窃窃私语，叶青的表情始终淡定。这位先生指控我抄袭，请问你有证据吗？这本来就是我们要做的方向，我的 PPT 里都有。这是我的代码提交日志，最早的一版是在3年前，那个时候 Alex 总还在国外读语言班吧。这是我的专利申请，受理通知书，时间是上个月，申请人是我个人。请问贵公司有什么？只有几页画着大饼的 PPT 吗？叶青点开 IDE， 展示了一段核心代码。另外，为了防止有人碰瓷，也是为了纪念我的青春，我在核心算法里写入了一个彩蛋。这段代码的哈希值解密后是一首藏头诗。如果这代码是你们的 ，Alex， 你能不能解释一下这首诗的意思？屏幕上显示解密结果，本是同根生，相煎何太急，送给不懂技术的管理者李渊。全场爆笑，同行们纷纷鼓掌叫好。这也太损了，直接把名字写进代码里了。这脸打得啪啪响啊！此情此景，李渊的脸色比吃了苍蝇还难看。Alex 面红耳赤，还想撒泼打滚。你这是造假，我不信。保安已经冲了上来，徐正站在台侧，冷冷的挥了挥手。保安顿时架起 Alex 和李渊，两位请出去，别扰乱会场秩序。放开我！我是李渊，我是老板，你们知道我是谁吗？我要告你们。我们当然知道，您是过去式了。这里的舞台属于技术，不属于小丑。主办方当场将闹事的李渊父子请了出去，像丢垃圾一样扔到了酒店门口。Alex 还在门口叫骂，被路人拍下来发到了网上。李渊父子顿时成了全网茶余饭后的笑柄。叶青的微信不停的响，自从峰会打脸事件后，他的手机就成了热线。叶总，求内推啊！公司已经2个月没发工资了，而且现在天天让我们加班恢复数据，又不给钱。叶哥，我也想跟你干，那个 Alex 就是个草包，居然让我们手抄代码，我实在受不了了。云顶的大门永远向靠谱的兄弟敞开。还是老规矩，技术面试过了就行。办公室里空荡荡的，文件散落一地。曾经热闹的工位，现在人去楼空，只有几个混日子的关系户还在刷手机或者睡觉。李渊从办公室走出来，看着空工位，气得发抖。人呢？都死哪去了？陈亮、张三、李四，剩下那个关系户是李渊的远房侄子，正在嗑瓜子。大伯，别喊了，他们都去隔壁云顶面试了。听说叶总那边待遇好，还给交全额公积金，入职就发最新款 MacBook。一群白眼狼，养不熟的狗，我平时对他们不薄啊。大伯，你也别骂了，我都想去了。听说那边食堂还好。李渊看着空荡荡的工位，终于流下了悔恨的泪水，不是鳄鱼的眼泪。他到现在都不明白，为什么他输得这么惨。叶青正在面试几个以前的老部下，大家脸上洋溢着重逢的喜悦。欢迎归队，不过丑话说在前头，在这里，技术说话，不搞办公室政治，谁行谁上，不行就下。叶总，有你这句话，我死心塌地跟你干。之前在那边天天被 Alex 恶心，我都快抑郁了。叶总，只要跟着你，加班我都乐意。李渊在昏暗的房间里，窗帘紧闭，满地的烟头。给我搞臭的，不管花多少钱，我要让他身败名裂。我要让他出门都被扔鸡蛋。放心吧，老板，套餐齐全，造黄谣、P 图、编黑料，一条龙服务，保准让他社死。只要钱到位，黑的能说成白的。钱我打给你了，给我往死里黑。很快，微博、论坛、朋友圈针对叶青的黑帖铺天盖地，像海啸一样涌来。惊爆！某互联网新贵 CTO 私生活混乱，曾潜规则女下属，有图有真相。独家！叶某靠出卖前公司机密上位，人品败坏，这种人也配谈技术？配图是一些模糊不清的照片，还有移花接木的聊天记录。照片里的人只是背影有点像叶青，甚至还有人 P 了叶青的裸照。徐正看着屏幕，脸色凝重。有人在搞你，而且是有组织的。刚才公司的公关部监测到了异常流量，门口都被泼油漆了，那是冲着你来的。叶青看着屏幕上的脏水，甚至还有人扒出了他父母的住址。这是狗急跳墙了，那对父子黔驴技穷了。要不要发声明或者报警？不急，让他们再闹得大一点，闹得越大，关注度越高，到时候反噬越狠，就像弹簧，压得越低，弹得越高。徐正笑了，递给叶青一支烟。我就喜欢你这股狠劲，怕吗？怕。
我只怕不够热闹，热闹点好了，正好给我们的新产品做免费宣传。李渊这是在自掘坟墓，我得帮他递把铲子。舆论发酵到顶点，甚至有不明真相的网友干叶青公司楼下做直播骂叶青，还有人拉横幅。叶青看着窗外的人群，又看了一眼手表，嘴角勾起一丝笑意。时间到了，可以收网了。叶青发布了一条长微博，关于近期谣言的澄清及对李渊父子违法犯罪行为的实名举报。一个程序员的反击，文章不长，但字字诛心。最重要的是，附件全是铁证。附件一，离职当天的谈话录音，清晰地记录了李渊威胁叶青如果不签自愿离职书就封杀他的全过程。附件二，李渊父子只是财务做阴阳合同，偷税漏税的内部邮件截图，这是陈亮为了自保私发给叶青的。附件三 ，Alex 在工作群里辱骂员工，强制加班不给加班费的聊天记录，这些是多名离职员工提供的。附件四，数据恢复公司的鉴定报告，证明是 Alex 误操作导致删库，而非叶青植入病毒。微博发出后，瞬间引爆全网，网友们像是在看一部反转大剧。反转了，这老板太恶心了吧！居然威胁员工偷税漏税，这可是重罪呀！出来干活了，这不查留着过年吗？原来那个 Alex 是个草包二代呀，删库跑路还赖别人，笑死！这种人也能当技术总监？心疼叶公，被这么欺负还一声不吭，这才是真男人。热搜词条瞬间从井号叶青滚出 IT 界井号变成了井号李渊父子吸血鬼井号严查李渊税务问题井号救救打工人井号。李渊看着手机上的热搜，手抖的拿不住，手机滑落掉在地上。他知道这次是真的完了。李渊公司楼下警笛声大作，红蓝警灯闪烁，警察来到了李渊的办公室。李渊是吧？你是 Alex 林。根据举报，你们涉嫌寻衅滋事、商业诽谤以及非法侵入计算机信息系统，跟我们走一趟。还有这边的账本全部封存带走。我们接到实名举报，涉嫌巨额逃税，请财务负责人配合调查。李渊和 Alex 被戴上手铐，推上警车。李渊面如死灰，仿佛瞬间老了10岁，原本挺直的腰板彻底垮了。爸，救我！我不想坐牢，我是美国人。哦不，我是外籍，你们不能抓我。在中国犯法，天王老子也得伏法。带走。周围全是闪光灯和围观群众，甚至还有离职员工在旁边放好日子。叶青在办公室看直播，一旁的手机震动，是陈亮发来的短信。师傅，我也要被带去调查了。我是财务经办人，我知道我错了，我真的后悔了，求你帮我说句话吧，看在我给你发证据的份上。叶青面无表情，回复了2个字：活该，然后拉黑删除。雪崩的时候，没有一片雪花是无辜的。陈亮虽然给了证据，但他之前助纣为虐也是事实，做错了事就要付出代价，这是成年人的规则。李渊的办公室里，曾经挂着厚德载物的地方，现在贴满了法院的封条，正在进行破产拍卖。这是一批办公电脑，起拍价1000元。这电脑都中毒了，硬盘都被低级格式化过，还要换硬盘不值钱，500一次，成交。拍卖师指着一把崭新的赫曼米勒椅子，那是李渊以前专属的龙椅。这是李渊办公室的老板椅，真皮材质，9成新，原价2万，起拍价500一次，500次，503次，成交。恭喜这位先生。叶青走过去，摸了摸那把椅子，以前李渊就像个土皇帝一样坐在这里，指点江山，随意践踏他们的尊严。现在他的皇位只值500。把这椅子拉回去。叶总，放您办公室吗？不，放公司厕所门口，给保洁阿姨当休息椅。叶总，您这招杀人诛心啊！不，这叫物尽其用。垃圾就该待在垃圾桶旁边。窗明几净，阳光洒在巨大的会议桌上，会议室签约仪式正在进行。王总，那个曾经因为系统瘫痪而暴跳如雷的甲方代表，此刻正紧紧握住叶青的手，脸上笑成了一朵菊花。叶总，当初是我们看走了眼，信了李渊那张嘴，这次 X 项目能起死回生，全靠你啊！要不是你那个不死系统架构，我们这次双11大促肯定得崩。王总客气了，技术通过去是硬通货，假不了。李渊只看到了成本，却忘了技术的本质是服务。那是，我可是花了大价钱才把老叶请来的。这签约金额，王总，您看是不是再涨点？毕竟我们老叶现在的身价不可同日而语啊。只有他们公司是唯一的一方。放心，除了原定的2000万，我们追加500万的技术服务费，并且以后所有的运维都交给云顶，这钱我花的心里踏实。老叶，你这不仅是带着嫁妆进门，还带了座金矿啊！一来就给公司创收2500万，今年的销冠非你莫属了。这不仅是生意，更是我的尊严。我失去的东西，我亲手拿回来了，而且是以10倍的方式拿回来的。
你这简直是带着嫁妆进门啊！以后公司你说了算，我给你打工。叶青笑着看向窗外，远处里约那栋大楼的招牌似乎已经暗淡无光。深秋的街头，落叶萧瑟，街边夜市烟熏火燎，嘈杂喧闹。叶青开着徐正奖励叶青的新车路过，停下等红绿灯。路边有个摆摊卖烤肠的老头，头发花白，乱糟糟的，穿着起球的毛衣，围裙上全是油渍。他佝偻着背，正在费力地翻烤着几根烤肠。那是李渊。老板，这烤肠怎么是焦的？会不会烤啊？退钱。对不起，对不起，我给您换一根老汉手抖，您别见怪，这是最后几根，送您了。呸，晦气！路人把烤肠扔在地上，转头走了。李渊看着地上的烤肠，想捡起来，又不敢，只能偷偷抹眼泪。叶青降下车窗，李渊似乎感应到了什么，猛地抬头，四目相对。他看到了叶青，还有那辆崭新的豪车，以及车窗里那个意气风发的前员工。李渊愣住了，手里的夹子掉在地上。那一瞬间，羞愧、悔恨、嫉妒，无数种情绪在他浑浊的眼睛里交织。他下意识的想躲，想用围裙遮住脸，想找个地缝钻进去。曾几何时，他坐在豪车里，那是何等意气风发，对叶青呼来喝去。现在他却像只过街老鼠，连直视叶青的勇气都没有。叶青没有下车羞辱李渊，因为生活已经给了他最狠的耳光。绿灯亮，叶青踩下油门，引擎轰鸣，绝尘而去。叶青的手机响了，是法院发来的短信，关于申请执行人叶青与被执行人李渊劳动争议一案，因被执行人无财产可供执行，已将其列入失信被执行人名单，限制高消费。叶青把车停在路边，在另一家烤肠摊买了一根烤肠，扫码付款。李总，烤焦了，下次注意火候。哦，对了，这可能是你这辈子唯一能做好的事了。正午时分，阳光毒辣。Alex 穿着黄色的外卖服，戴着头盔，大汗，手里拎着好几份外卖，他的脸上全是灰尘，还有几道黑印子，哪里还有半点海归精英的样子？哎，那个穿黄衣服的，跟你说话呢，外卖放桌上就行，别往里送，脏死了。好的姐，不好意思啊，给您添麻烦了。哎，别进客梯，那是给领导坐的，走货梯，没长眼睛啊。知道了。电梯里只有 Alex 一个人，他摘下头盔，看着镜子里那个狼狈的自己，狠狠地捶了一下铁梯门。他看了一眼手中的送餐单，云顶科技收件人叶青，手抖了一下，差点把外卖撒了。那一刻 ，Alex 想把外卖扔了，转身就跑，但他不敢，因为这单如果被投诉，他今天的工钱就没了，甚至连押金都要扣。他已经3天没吃顿饱饭。Alex 走到叶青的办公室门口，透过玻璃，他看到叶青正站在白板前给一群精英讲解架构，意气风发，举手投足间都是自信。而那些听众里，有不少是他曾经看不起的代码农，现在却一个个光鲜亮丽，眼神里充满了对知识的渴望，一种强烈的嫉妒和悔恨涌上心头，像毒蛇一样啃噬着他的心。为什么那个老男人现在混得这么好，而我这个天之骄子却沦落至此？ Alex 在楼道死角确认四下无人后，打开叶青的外卖盖子，深吸一口气，然后狠狠地吐了一口唾沫进去，还是浓痰。吃吧，老东西，这是我特意给你加的料。 Alex 盖好盖子，像没事人一样离开，却不知道头顶那个红色的摄像头正无声地记录着这一切，连他嘴角的狞笑都拍得清清楚楚。外卖放在桌上，叶青正准备吃，徐正突然把叶青的手按住，别吃，看监控。叶青调出了门口的监控，高清大屏上清晰地播放着 Alex 吐口水的全过程，那一坨浓痰在高清镜头下显得格外恶心。叶青一阵反胃，把外卖扔进了垃圾桶。真是烂泥扶不上墙，这种人骨子里就是坏。叶青不打算私了，直接拨打了110，并联系了外卖平台客服，把视频发了过去。半小时后，警察在楼下拦住了准备送下一单的 Alex。你是 Alex 里，有人举报你在食品中投放不卫生异物，跟我们走一趟。不可以，我没干，我是美国人。哦，不，我是海归，我有豁免权。什么豁免权？你有精神病证明吗？带走。Alex 蹲在墙角，抱着头，周围是几个纹着身的大汉，正虎视眈眈地看着他。Alex 终于崩溃大哭，鼻涕眼泪流了一脸。呜，爸，你在哪儿啊？我想回家，我不想待在这里，我想吃牛排，我想喝红酒。而此时的李渊正在街头为了5块钱的烤肠跟人赔笑脸。这对父子终于在人生的谷底相遇了，虽然是在不同的地方。不到10平米的电脑维修店小店，堆满了旧主板、烂显卡，空气中弥漫着焊锡的味道。陈亮穿着脏兮兮的工作服，手里拿着电烙铁，正在给一个大妈修那台比他还老的笔记本电脑。修好了没呀？怎么这么慢？现在的年轻人技术真不行，以前那个小张修的可快了。你会不会修啊？马上好，马上好。大妈您别急，这主板有点老化了。叶青走进店里，门口的风铃响了一声，陈亮下意识地抬头打招呼，欢迎光临。看到叶青，他愣住了，手里的电烙铁掉在地上，烫到了他的脚。
但他似乎感觉不到疼。是叶总，听说你一直在找我，还去我原来的小区堵过我几次。陈亮从柜台下拿出一个硬盘，双手递给叶青。叶总，这是当年 X 项目1期的时候，李渊让我偷偷录音的备份，还有那个让您背锅的技术事故，其实是 Alex 私自改了配置，他不懂装懂，把负载均衡的参数改错了。我有原始日志，我都悄悄备份了。为什么给我这个？为了换个工作？不，我没那个脸，我就是觉得对不起你。我现在想通了，做技术真的不能昧良心。那些日子我每晚都睡不着，一闭眼就是师傅你以前教我写代码的样子。叶青接过硬盘，硬盘很轻，但在陈亮手里似乎有千钧重。东西我收下了。那您能原谅我吗？能不能帮我跟行里人打个招呼？我想回大厂，哪怕是个初级程序员也行。原谅你是上帝的事，我的任务是把这些证据公之于众。至于回大厂，别想了，有些路一旦走错了，就回不去了。信任这种东西就像镜子，碎了就是碎了。陈亮眼里的光彻底熄灭了，整个人瘫软在柜台上。叶青架好摄像机，深吸一口气，整理了一下西装。各位同行，大家好，我是叶青。关于3年前那次所谓的重大技术事故，一直是我职业生涯的污点，也是很多同行心里的一根刺。今天我要澄清事实，还记述一个清白。屏幕上展示了陈亮提供的原始日志，清晰的显示，在事故发生前10分钟 ，Alex 的账号登录了后台，修改了核心参数，将最大连接数从1万改成了10。而李渊的邮件截图显示，他明知是 Alex 干的，却只是陈亮伪造日志，删改记录，嫁祸给叶青。邮件里那句让叶青背锅，反正他老实，显得格外刺眼。视频发出后，行业震动。原来是这样，我就说老叶这种技术大牛怎么会犯这种低级错误？这是把我们当猴耍。这李渊父子真不是东西，这是谋杀一个技术人员的职业生命啊！如果老叶心理素质差点，可能这辈子就毁了。沉冤得雪，叶青看着屏幕上的评论，眼眶微湿。那根在心里扎了3年的刺，终于连根拔出来了。巨大的阶梯教室里，坐满了刚入职的新员工。他们脸上洋溢着朝气和对未来的憧憬。叶青站在台上 ，PPT 上只有几个大字：技术是底线，人品是红线。我们公司，我不希望看到任何站队甩锅的行为。技术没有捷径，做人更没有。如果让我发现谁给干活的人穿小鞋，谁抢了别人的功劳，不管你是谁的亲戚，不管你是海归还是土鳖，立马给我滚蛋！台下一片掌声，那些刚毕业的学生们眼里闪着光，像是看到了偶像。叶青把李渊和 Alex 打了码的照片放在屏幕上。这是反面教材，希望大家引以为戒，不要为了短期的利益出卖自己的良心，不要以为技术好就可以为所欲为。在这个行业，人品比技术更重要。叶青知道，他正在建立一个曾经向往的乌托邦，一个纯粹的只讲技术不讲政治的地方。